今天我们首先要跟大家宣布，我们有新增2位确诊案例，一位是男性，1月17号从武汉前往大连，2月2号回台，2月3号有症状，2月4号就医，然后2月6号，今天跟大家确诊。然后另外是女性，20几岁，1月21号从武汉到深圳回台，2月1号症状，2月4号就医，今天确诊，有2位，都是在武汉，一位是在武汉工作，一位是常住在武汉，所以可见的在武汉的状况实在是非常的严重。那其他在医院的检查的几位送到医院，其他4位都是阴性。那至于在检疫所里面送出去的相关的化验，242位都采检完毕，那陆续在检验中。那目前是73位已经是阴性。好，那我相信陆陆续续的检验报告出来，再跟大家做报告。好，在检疫所这边今天有2位是转出，那2位是转入。好，那2位转出的是因为有一位有发烧，那有一位是他有点咳嗽，那安全起见，我们就把他这个转出到医院去治疗。那么，对，那另外这是今天的2位是转出，那有2位转回来是第一批，就是没有进到医院的那3位的其中2位，好，那2位已经转回隔离所，所以总数还是242位，好，那5位在医院。当然，它涉及到整体这个疫情防治的一个需求，那当然也涉及到这个整个一个国境管理的一个必要性，那也会去审酌这一个地方相关的一些意见那这个整体会来做通考。那这个小三通这一部分，其实是由原先的这个航班已经减到目前已经是最低那当然依照现行的一个这个疫情情势，那确实这个严峻的这个情势有必要是不是要再做进一步的一个这个暂缓来做处理？那我想这个后续都在做讨论，我相信这个在这1-2天应该会有一个决定上述。那个定义应该不会放在台湾的病例了，因为它本身这在台湾看的这种记录，我们要仔细了解才知道。但是目前这样看起来的话，它这时间看起来也不太对。台湾加上台湾也本身也没有社区感染，所以说这样子的话，我们会比较从目前的这些迹象我是觉得是比较是在境外感染的。这个部分的话，我们还会再检讨一下，因为在目前原则上是这些的邮轮我们都不希望来靠岸了但是它已经有既定行程的部分怎么处理那我们还会再做讨论。就是说这里面如果有包含我们的同胞的话，基本上我会尽量要让他进来，不过一定要居家检疫应该是居家检疫嘛居家检疫14天。好，那当然各种的防护的可能性，那要看看这船里面的相关的一些背景的资料。好，如果像在横滨的这样的一个它的确诊病例这么多，高度的一个可疑的接触者，那当然就是说立刻下来做检疫，那也不排除。但那么多的人的话，但是如果真的有那么高的一个比例的时候，那强制安置也是必要的。对，那一定要抗议的嘛那当然不管透过我们外交的管道，或是我们本部的管道，当然是予以抗议。大家有时候觉得这样写一下是没关系吃个豆腐，但问题是在整个在疫情的时候，大家都知道容易被人家误解也而产的相关的一个行政的措施，对台湾造成伤害所以这是要强烈的抗议。那到现在为止当然我们送达的在卖的有61606160有进货的，那今天早上有开始在卖的有5589家，到2点我们总共售出了986964片。我们能够很精确跟大家报告这数目是这样的一个资讯的平台，现在是在功能完整的情况去运作。
所以今天配送到各个地方去的大概160几万片，好，160几万片，所以到中午，贩卖的大概情况算是顺畅。好，那我也非常谢谢我们的药局朋友们专业的发挥，那我相信将来可以更顺畅，而且宣导的应该可以更好。那黄理事长也问我，就是说我要给今天早上这情况打几分啦？一向我不太喜欢打分数了对自己。不过我跟黄理事长我认为今天我们有大概85分啦，应该是。那至于在酒精，我们下午2点，我们会开相关的会议，那有2个方案，来讨论，让大家怎么样使用到75%的酒精能够更方便。那至于所有征用目前没有。